青龙大哥怎么观察这一场外交大战？好，这个蔡总统的到美国过境的行程哈，已经快要进入高峰了哈。那总的来说哈，我觉得大概我们几乎可以看到，就是蔡总统是在为台美关系在增温啊。那马前总统的话是在为一个啊这个历史上的中华民国在调魂的哈，可以这样讲啊。那待会有时间再谈马总统的部分啊。那么蔡英文总统其实他这一趟，我觉得到目前为止我的观察，我认为整个国安团队啊做得非常的细腻的操作啊，非常细腻操作。那么为什么这么讲哈？这个其实这一趟他的美国行哈，应该讲说啊有很大的挑战啊。这挑战中国当然是一个部分，世界甚至是主要的一个原因，但是也不止中国。我们看到他在出发前的时候，中国已经搞了一个断交哦，来给那个下马威啊。但除这个以外啊，最主要是啊，现在拜登政府啊，他在这个俄乌战争啊，还有啊，中国现在展开了一系列的所谓的他的大国外交的这样的一个情况啊，最新的消息，现在在石油的部分呢，被中国拿来当作武器啊。这个时候呢，拜登认为他们需要跟中国重新起到一个沟通，而这样的沟通呢，就给了中国啊，在这一次利用美国的这样的一个需求啊，那么拿蔡英文这个议题啊，来给美国施压，这是一个部分啊。第二个，我们也要看到一点，就是今年啊，毕竟是美国大选的暖身年哈。那么美国共和民主就跟我们的蓝绿一样啊，其实竞争非常的激烈啊。那么但这个同时啊，大家注意到啊，这一波啊，跟这个我们这个台湾这边在加强关系，因为美国现在共和党拿到了众议院的多数，那么因此呢，你看到这一波蔡总统，不管是原来的规划是 McCarthy 要来台湾访问啊，那或者说啊，这个美国的这个研究这个智库啊，要在华府，本来是要邀请蔡总统去的啊，这也是共和党的啊。那么如果说啊，我们这一边太过于啊，直接跟共和党的一个节拍啊合在一块儿，这对于美国啊，对于白宫来讲，对要面临要连任的拜登政府来讲，这也是一个不可承受之重啊。所以变成说啊，你对美国这个好朋友的好意，你要怎么去给他理解？我们看到第一个是把原来 McCarthy 要来台湾访问的这样子的一个，把它变成是到加州去。第二个呢，是把这个哈德逊研究所要请华要颁奖给蔡总统，要到华府的，要把它改到纽约啊。那甚至于连这个最挺台湾的前国务卿这个 Pompeo 啊，都刻意不安排见面啊。这你可以看得出来，国安体系整个是非常细心的操作啊。而这样的细心的操作，到今天终于揭晓啊，4月5号正式的会在加州。那么这个包括以这个这个 McCarthy 为主的哈，还有这个两党的重要的重量级人士都会跟蔡总统见面啊。现在大家最关心的就是说，那接下来啊，中国会做什么反应啊？我的分析，我的看法是这样子哈，中国当然绝对不会超过去年8月的这样的一个情况啊。那么他这个军演的动作大概不会停啊。事实上，从去年8月到现在，就算没有蔡总统访问美国之行啊，他照样啊，但是他的程度啊有所收敛。这有所收敛，我们可以从几个地方来看得出来啊，包括什么呢？包括说，中国的这个外交部的记者会啊，本来在3月8号的时候啊，当时是用很严厉的字眼叫做“台独分裂分子的头目”来形容蔡总统啊。可是我们后来看到，包括3月21号当天总统府公布的行程的当天，外交部中国外交部的例行记者会没有再用这个名词，然后到了29号，就蔡总统出发的那一天啊，就是我们看到国台办这个层级最低的单位讲了一个话，叫做说要坚决的回击啊，但一样的跟外交部也都没有再用这个名词，甚至你如果留意去看的话，当天的人民日报上面也完全没有这个名词啊，这个就表示什么呢？这表示说，这个中国知道在这个议题上过度过头的话会适得其反，一方面他要给美国一个相对的一个空间，他知道美国正在做这样的协调，第二个很重要是中国自己有事情要办啊，博鳌论坛就在这几天这个举行，还有很重要是最近啊，西班牙的首相、巴西的总统、法国的总统，你想想看，蔡英文如果他4月5号见这个McCarthy 在加州，那么甚至到4月7号他要回来的时候，刚好是啊，法国总统马克宏、欧盟执委主席冯德莱恩去的时候，你那个时候把
台湾海峡弄得像去年八月一样，那么这个这么紧张的时候，你是叫怎么样？叫你的客人说点点吗？不可能嘛，那就会破坏了他的一个大国外交的一个步伐啊。好，所以讲到这个地方，我大概我认为啦，可以做一个很清楚的研判，这一场这个啊。我们说，在美中台三边，台湾最小的国家哈，最小的国家，大家会看到说要勇敢，但是呢，最小的国家要靠智慧。蔡总统这一次，我认为他是在能够得到台湾促进美台关系的国家利益的前提底下，那么不造成啊这个我们主要盟友的困扰，同时能够维持我们的一个立场，这一点我觉得应该给予高度的肯定。好，我们稍后回来。